你难道真想以一己之力去把他寻回？我不是，我怎么能甘心？我姓赵，还没请教，你尊姓大名？免贵，姓沈，昆仑，沈巍，沈巍，要不然你就叫做沈。 我希望你就是最后的人，谈年轮和青春不认相。沈巍，无论你做什么决定，都不要后悔。文生，这颠沛流离，一见到沈昭，就有一种前途未卜的感觉。 谁知道呢？也许以前真的这样。我答应你，即便不是我的一切，所以我已经失去了，我绝对不想再给你一次。 不必回头，在终点等你的人会是我。哎，杨叔，又见了。